直棒，想说投手的球速比较快，他不要用抬脚的方式，那来避免说这个这球打击出去右边方向的飞球还在飞，还在飞，还在飞，这球连留不住都说留不住了，这是一支两分打点全垒打，哇哦！哇，这个戴培峰果然厉害，你现在问他高抬脚好还是一般的打击好，他已经说高抬脚了，当然啦、啊、哇，这次冬季联盟两支全垒打，已经两支全垒打的演出了，哦，这次冬季联盟的第一个打击就是用高抬脚打出了一支全垒打，那这次又把球扛得又高又深远，双比数形成了8-0，继续向长打击第九棒游击手。哇，戴培峰挑了这个高角度的球来进攻，其实戴培峰过去在这个国家队时期也是常打第四棒的位置的，也是这球打非常强劲，在右外野方向非常深远的飞球，小白球是一去不回头啊，戴培峰来就补，这个时候轰了一发右外野方向的两分打点全垒打，本届东盟的第二发红 Brown， 哇，来就补在本届东盟的 power 十足，现在帮助中职联队再添分数，一口气目前来到了8-0。打向左半边哦，会受到风势的影响，但对右半边来讲的话，其实对左打者就感觉好像有点点顺风，比较不受风势的影响。哇，这个球失头了，这颗大巨角往下掉的轨迹并不是很明显。哇，戴培峰在本届东盟个人已经累积了两发的红 Brown。